你现在买这个车的钱应该够买一个全新的国产车了吧？完全够了。那为啥要买这个呢？我是出于考虑它的一个故障率，还有就是它的燃油经济性。你觉得你能跑到多少个油啊？比国产的少2个油应该没问题吧？那肯定没有问题了啊！现在开了一段时间，感觉这车怎么样呢？开起来很舒适，就是不累人，因为它这个坐姿啊，还有方向盘的角度啊，就感觉很适合我们这种长时间驾驶。好久没开过斯堪尼亚了，我也再来试一下吧。我觉得斯堪尼亚最爽的就是这个方向盘了，7动锁止，然后加上这个角度的调节，哇，特别爽。这个就是我觉得在所有车型里面最好的一个功能，但是很多车现在还做不到这样的一个水平吧。其他的你可以说各有优缺点，但这个方向盘真的是没得说。挂档，这挂档也很简单，相比之下，重汽那个尚德卡那个挂档真的是，哎，我都不想说了，对吧？你们都懂的。反正这个车我接触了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就感觉它的很多设计就是比较符合直觉吧。不管你开没开过，你至少你一上手一看，哎，就知道这个车，是应该这么开，而且你不会觉得这个操作起来特别的别扭。但是有些车型它就做着，哎呀，就是让你浑身难受。哎，可能是因为设计师不开车吧。这种设计师会开车的人，他做的车就一定会好开。其实这个车你说有多省油，或者是开起来有多爽，性能有多棒，也不用我来吹了。我就讲2个我最直观的感受吧。第一个是这个车的视野确实做得好，因为它本身这个 G 系列驾驶的高度不高，然后仪表台呢又做得很低，所以你就会感觉这个车的视野更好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这个车很明显能感觉到发动机和整车的隔音做得很好，就是发动机的声音会比较小，然后隔音呢也做得很好。长时间在车上的话，你真的会觉得舒服。这就是很多人他觉得有些车开起来不舒服的原因，就是隔音不好，噪音大，然后你人就会特别的疲劳。这个就是最根本、最本质的区别了。罗显平买了斯堪尼亚二手车，可能有人会觉得他脑子是不是不清醒啊？对吧？花那么多钱去买一个二手车，还不如去搞个国产新车。你二手车再好，能比新车强吗？其实说这个话的人呢，我不会去怪你们，也不会说你这个讲的话不对。每个人的想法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觉得这个价格不值得，或者说觉得这个车不值得去买，那就不买就行了，没有必要去犟这个事情。但是如果说你对这个东西有怀疑，可以去试一下。像这个车我试过了，我是能够感觉到，虽然它这个车有3年了，但是整体的状态能跟国产车新车去比，甚至于说它跑了快60万公里了，它的状态也不会说像这种50多万公里的车，整体开起来还是非常扎实的。就是进口车可能在前期和国产车你感觉不来太大的差异，但是一旦公里数多了之后，特别是国产车公里数多了之后，你就会发现它的衰减会特别的厉害。但是进口车它能够保持住从0到100万公里都还是一个比较好的状态。讲这么多也不是要吹进口车，毕竟价格是不一样的嘛，对吧？你花30万可以买到国产车，但是这个车可能新车的时候要花到90万，甚至于配置高一点要花到100万，中间的差距已经是3台车甚至2台国产车的价格了，这个也很正常。毕竟不一样的价格东西你拿到一起去对比，它的品质和这个寿命一定是有区别的，只是说每个人的消费能力不一样，然后消费观念不一样而已。